丰富我们的生活，离开朋友，我们的生活一定会非常无聊。那么，怎样才能交到更多的朋友呢？当然要有好脾气。一个脾气不好的人，虽然不一定让人讨厌，但是却很难跟人交朋友，因为没有人会喜欢跟一个总是有意生气的人在一起。我们还要经常跟周围的人交流，让人们互相了解。如果有共同的兴趣爱好